今天啊，给咱们大家看一下洗衣机，就是自动洗衣机啊，它甩水的时候脱水嘛，它就是乱，咚咚咚咚咚这种响怎么办？给大家看看我们家的，大家看一下啊，现在这个洗衣服都准备脱水了，它等一会儿只要脱水的时候，它就会咣当咣当的响，越来越响，越来越响。这种方法怎么办？看到没有？听到没有？咣当当，咣当当，咣当当，咣当当。看看，只要脱水，它就咣当当的响。越来越响。大家听到了吗？这就是我们家的这个洗衣机啊，买回来应该有个5、6年了，就最近它就是这种情况了。我呢也是搜了一下，就是说可能就是那个吊杆的原因，是不是吊杆坏了？然后呢，我就是在网上买了4根吊杆，我看人家网上说的嘛，就是你换个1根2根它不行，一换就要换4根，是不是统一一下？像我们家这种情况嘛，我拉到那个镇上修这个家电的地方，人家跟我说就是这个吊杆坏了。如果啊你要换吊杆，在他们那里的话就是120 4根，120换4根。然后呢，我没换，我就拉回来了。然后我就在网上买了4根这个，看到没有？就这种的，我准备换上了。把我们家这个洗衣机的这个吊杆给它拆掉，拆掉以后呢，就把这4根吊杆换上。咱们等一下换上，看看效果怎么样，还会不会这个乱撞，是不是？不知道你们家的洗衣机就是有没有这种情况，是不是换的这个吊杆啊？换了以后，那个还就是甩水的时候还撞嘛？这个也不贵，是不是？这在网上买的才20多块钱，都买4根了。那个维修店里边给我要120 4根。哎呀，现在这个修家电真的是太暴利了，是不是？咱们呀换这个吊杆这个方法也是非常简单，总共就是有4个螺丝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这个地方是一个螺丝，你只要用这个扳手，看到没？一撬。知道吧？一撬它就出来了，这个螺丝就露出来了，把它给拧掉。然后呢，这边也有一个，后边有2个，咱们现在把它给拆开。现在啊，这4颗螺丝啊，全部都卸掉了。咱们呢，就是轻轻的把它一抬，看到没有？这就拿掉了，非常的简单啊！你自己就动手就可以维修这个了，是不是？看到没有？掀起来，这边。看到没有？就是4根吊杆，这是1根吊杆，这是1根吊杆，这总共就是4根。咱们把它全换掉，知道吧？换呢也是非常简单，咱们轻轻一拿就掉了。这个吊杆啊，拿下来也是很简单的，咱们看到没？往上一拉，这样它就掉了，看到没？非常的简单，是不是？非常的简单。然后呢？咱们比较一下，看看你买的和这个一样长不一样长。发现这个有点差不多，它没下去啊。来，装的时候也是非常简单的，咱们挂下边，然后拉着一提，看到没有？这就装上了，非常的简单。然后咱们再装这边这个，一定要对角装，是不是？这样才平衡。好，再比较一下，看看这不是一样的吗？是不是？好，再装上，先刮下边，然后再拉上边。非常的简单。
再弄这边这个，哎，再挂上下边的，再缠几圈，这有个线这里，弯道。好，再拉上来。最后一个，这边，哎，好，这就4根全卸掉。这一装，好，非常轻松，看到没有？几分钟，4根吊杆就换好了。换好以后，咱们试一下，先放上，合起来。合好，试一下。看一看，充上电，看看它还转不转，还撞不撞？扔里边2个破毛巾放进去，脱水一下。这也不转了，这是我没有上螺丝嘞。看到没有？现在也不撞了，是不是？现在这个就修好了，你自己动手省了120多块钱，对不对？咱们家里边洗衣机以后啊，这样呢就可以在网上买这种吊杆自己换了，多划算啊，是不是？